台湾囡仔歌发展有成百年的时间，真侪拢是描写着农村社会景色，还有饮食的文化，亲像这火金菇、西北河等等。彰化县文化局邀请到专业的老师来教唱歌，解说歌词内容，互囡仔人学唱歌，也会当认捌着较早的生活方式。大人囡仔一句一句念歌词，这首西北河有写着台湾常看到的淡水鱼、高带、土沙、吉拉鱼。另外，亲像火金菇、丢丢蛋啊，这拢是较有代表性的台湾囡仔歌。但是，若要唱几首，会晓的可能无几个。彰化县文化局就邀请专业导师来教唱歌。囡仔对台语的囡仔歌有兴趣，毋过对歌词意思无了解，囡仔都有机会就传来。伊的歌谣内面嘛有足侪生活化的语词，火金菇、白灵丝，这种咱可能大部分囡仔华语拢会晓，台语较袂晓的。台湾囡仔歌的发展为明清时期的念谣，透纳外来语的日本时期囡仔歌。伫个验因为禁止讲台语，正做囡仔歌的黑暗时期，一直到1960年代开始出现侪的台湾囡仔歌创作，其中佫有分做趣味歌、数字歌、游戏歌等等。像一个叉米芳，应该是哪记哪算，比如讲一个叉米芳，二个叉韭菜，三个强强棍，佮像安尼的方式去算，所以人讲玩中学，学中玩。即卖囡仔普遍啊，拢以国语比较多，所以阮就是要推广讲母语，会使互大家拢会使用因爱的方式来唱这条歌。主办单位表示，过去的台湾囡仔歌有侪生活中的知识，嘛有咧讲亲情、地方风俗的内容。透过音乐活动，要互囡仔学唱歌、学台语，嘛当了解早前台湾的生活文化。记者杨淑静，彰化报道。